今天是2005年12月4号，藏文课是第63次，先复习上节课的158页，是第16句。坡章东汤等嘎给嘎汤单倔狗肉就给嘎恰可你扛大了给数拱手叫了7米当晚他们戒备第一样米金诺除了产毛行动鱼板绝马瓦那么拉普行强板绝给我谈把人亲心南巴军都给我多美给我俺巴上大心军赛咱给托马节多求人送娘白罗热咱马多求包南尼俺达求预报南尼俺心多你什么切为金达金板绝熊羊家缺丁达色板绝拉美西沙西多他俺东着绝三行卓瓦达切那么啥假灭杂穷新都罗涅瓦达切呢假灭普穷错的俺让了给把银诺塞儿云切索军毛亲毛样大瓦仓内口切心米毒吧行动的不是在俺你宁听着话的比不爱糖鸡炸盖米听吧的不穷身间他们借记垃圾怕的不安马的不安扑我的不安怒我的不日杂行毒板丢儿给不推才推呢毒经瑞毛切多好，接着往下来。现在学的是并列复句，它叫平列复句和连词。现在学的是第一部分连词，就是那个最平常的叫经行兴，就是表示并列关系。咱们来这个语法很简单，咱们再看句子行了啊。第二个句子是产败云丹，产是产巴是骄傲，就是很简单，就是什么傲气啊，或者叫功高我慢啊，自满自大呀，反正就是这个意思很简单，就是骄傲。由于骄傲，这个由骄傲以它做原因，以它做这个主语啊。
允丹是宾语，是本事、学问知识。下边动词是最主要的，是 nham， nham kiểu形。这个 nham 的意思，这个是总的意思啊，是叫减弱，就是它的自性核心的意思是减弱。然后它这个就是平常用的时候呢，减弱就引申出来这个衰败、垮台、损坏，是这个还引申出什么来呢？就是失误、违反，比如说犯戒、犯错误，还引申出这些来。名词呢，大概就是两个意思，一个是衰落，一个是灭亡。衰落是它的这个比较本意的，灭亡就是它的结果了，衰落了就灭亡了，完蛋了。总的来说，这个词儿是这个就是一个减弱，就是走下坡路的那个减弱的意思。gyur 是跟它配合的动词，就是变成嘛，或者表示时态正在减弱，或者是说持续的减弱。比如有表示现在时，有时候表示一个真理，表示经常的状态，就是或者是表示说这个骄傲啊，它永远是减弱学问的，减弱功德的。它这个比如它就包含那种意思，就是永远是它不会这个给它增加功德，经常正在，它跟它配合起来表示一个时态。形是跟后边的那个连词了，就是说后边还有跟它并列的句子，跟它就是一共两个句子这个关系呢是这个同位的并列的。下边这个句子是绝败我差，绝吧，如果名词就读绝吧，动词就绝吧。这个绝吧是什么呢？是这个贪欲，这个咱们前头也这个见过，主要意思就是贪欲、希望，什么欲望。他做主语，他宾语是谁呢？我擦是什么呢？害羞可以引申出来惭愧，这个知耻，这是比较好的一个品德吧，就是知道羞耻嘛。那他那个我擦的直接意思就是脸热，脸疼，所以他是害羞。娘巴儿切，娘巴还是减弱，且咱们说过，它是做，现在时呢表示能够减弱，现在时表能，未来时表所，有时候过去时也表所，现在时就是表能，就是能够，就是贪欲，这是主语，动词呢是能够减弱，宾语是我擦，能够减弱这个脸红羞耻。其实什么叫减弱羞耻呢？就接近于不知羞耻了，就他这意思是失去羞耻，太贪了就不顾羞耻。这个语法就是他们两个句子并列的句子呢之间有一个形，好理解，不管它了，咱们来这个读一下啊。车背云丹nham kiểu形，车背云丹nham kiểu形，绝背我擦nham板切，绝背我擦nham板切。好，再来一句啊。绝背嘎瓦儿min kiểu了，绝背嘎瓦儿min kiểu了。对吧是赞扬赞叹，在心经里头有，到最后佛说完法之后呢，这个天龙八部啊，这个人呐、菩萨声闻弟子都赞叹，对吧？赞叹。这儿呢，它是意的是褒扬，这个
就是表扬，颂扬，这个比表扬啊要高一点，程度深一点，颂扬、歌颂、赞扬这样的。这个对吧？由于对吧，嘎瓦是高兴。由于对吧，嘎瓦动词是什么呢？是敏丢，不要高兴。丢是形成高兴，不要形成高兴，不要变成高兴，不要因为表扬，不要这来这个变成高兴状态。就是下边不因表扬而喜悦，这就是一句。然后这个喇就是一个这个连词，下边是咩被米嘎敏狗性，咩被米嘎敏狗性，咩吧是辱骂，简单就是骂人，辱骂、斥责、什么击毁，反正就是这个恶言，这都是名词不同了，意思就是那个骂人，就是简单的就是骂人。这个由于骂人，由于恶言，由于这个辱骂，不高兴，米嘎不高兴，敏狗不要因为这个辱骂不高兴，实际上辱骂是辱骂自己，不要因为这个就是听见表扬就高兴，不要因为听见辱骂呢就不高兴。行还是这个连词后边这一共4句。让给云丹雷内吧，让给云丹雷内吧，雷是那个雷吧，善哉雷。自己的功德，雷是好好的内吧是居住在那儿，还有一个意思是保持保存，住在那儿嘛，就住在自己身上，就是保持在自己身上。自己的功德呢，好好的这个保存，他这译的叫谨保存，就是要注意，就是不要丢了，这个好好的就是质量很高的来保存，要完全的保存，就是这个意思。给我谈杯参议饮，给我谈杯参议饮，给我是人了，是这个坦巴是圣者，就是真正的什么，就是这些。这地方它也不是指圣者，就是这个说好人，就是高尚的人，高水平的人，是这样的。说他这意的是贤哲，也就是这个智者、聪明人。智者的参议是智者的参议。参议这个词呢，咱们以后是要大量的这个用，所以要解释详细一点。这个首先说呢，参是标志，参是最主要意思是标志，在这个标志记号符号，在佛经里头呢，经常就译成相，就是2个木字的那个相，就是凡所有相皆是虚妄那个相。这个逆是什么呢？逆的本意呢就是逆就是就是什么呢？一般动词在后边嘛，就是前边那个，就是他本身，就是他自己，就是这2个合起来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它的本意呢，就是那个样子，就是那个样子。这个实际上怎么翻译呢？头一个这个参那个样子就翻成相，就是一个事物的相貌。
后边这个呀，说就是它本身，实际上就是指的它的性，就是它的本性，它的本质，它的自性。所以呢，这个拟义经常被译为性，所以这个参拟呢，在藏文的字典上就译成性相，就是一个事物的本性跟它所表现的样子，它的本质跟它的现象合起来，也就是这个事物本身，它叫性相。这个有时候它也叫法相。什么叫性相呢？在这个藏文字典上，它的定义是说，什么叫性相呢？就是那个东西的定义，那个东西的定义就是它的性相。你比如说，他举一个例子，叫做能脱屋梁，是柱的性相，就是屋里的柱子，柱子的性相是什么？他说就是能脱屋梁。能脱屋梁实际上就是这个柱子的定义，一个东西的定义就是它的性相，就是它的自性跟它的表现。因为咱们凡夫见不到任何事物的真正的自性跟它的真正的自相，它的本相，也就是见不到它的本身。所以呢，我们只能见到什么呢？就是我们人用名言给它假安立的那个性相，也就是定义。那个定义是语言的定义了。然后说比如说桌子有一个定义是什么？能够有什么四个有腿儿有平面，能够放东西，在上边做事情的家具，这是它的性相。这个参拟呢，就是指的它的那个定义，实际上就是性相，名言定义，假安立的假名就是它的假名。这个地方呢，他理解这个，这是咱们从究竟意义上说。这个地方他这个萨迦格言里头，他就是说什么呢？说这个能够很好的保持自己的功德呀，这是贤哲们的本质，这是贤哲们的本性。对啊，你看他这译的是气质，这就是你自己怎么译了。就是说，这就是贤哲们的，就是他为什么被称为贤哲，就是因为他能够很好的保持自己的功德。只要能够很好的保持自己的功德，这就是贤哲，这就是那个贤哲的自相、本质、自性。就好像咱们刚才说娘巴，对娘巴，说那个娘巴这个动词，说它的自性是什么？就是说它会有很多的词。就是说在很多句子可以译很多词，但是它有一个核心的东西，就是什么？减弱。你不管是它译出多少词来，那个词里头都是从这个本性来发展出来的，它的自性。所以这个贤哲的自性啊，就是能够很好的保持自己的功德，就是贤哲的自性。要是失去这个，就不是贤哲了。语法意义它这倒是很简单，就画出来一个第二句后边的形，就是连词，这个就不管它了啊。咱们来读一下。对白嘎瓦尔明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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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麦白米嘎明狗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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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给云丹来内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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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我坦白参拟银，给我坦白参拟银，给我坦白参拟银。给我坦白参拟银。再来一句。捏三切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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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捏是近，亲近呐、亲密啊，心，亲近心，亲近态度。切是大，程度大，行。他这译的是说这个对亲人宽容，他这译成对亲人宽容。这个对亲人宽容，实际上他这个藏文的本意就是亲近的心要大，这是他的那个本意。
他这根据这个意思呢，他译出来就是说，对亲人、对亲近的这个，就是亲近的感情要这个深厚，这么个意思。后边扩了前边觉，扩了前边的觉，扩了前边觉，扩了前边觉，行就是前边后边是并列关系，哎，说你对亲人呐要感情深厚啊，要这个亲近心、亲密心，哎，要大。然后对这个扩了，扩是那个周围眷属，就是他这是说的下属，拉这个是对，这个不是连词，这个就是对下属。强巴是慈爱、慈悲啊，慈爱。觉还是那个格言里头用的这种，就是您呐要如何如何，哎，您要这么做，觉是做的敬语，您要这么做，哎，你看他那个一开始括弧里头一个你要，哎，就是您要这个对亲人呢要爱，对下属呢要慈悲，哎，就这意思。下边卡帕牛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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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帕的这个帕以前出现过，它意思就是意去知修。比如说这个帕约就是知修不放逸，帕梅就是不知修放逸。在这个地方呢稍微有点转译，就是它就是表示一种姿态，前边呢加一个咔，咔是嘴口，它的这个转译呢就是语言方面，说话方面，在说话方面的姿态，在说话方面的表现要少，牛是少，也就是像下边翻译的叫沉默寡言。行什么呢？是牙痒肩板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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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牙就是这个话，说这个叫深口意的口，语言，语言也要肩巴，肩巴是柔软柔和，哎，它这意的是和蔼，哎，它基本的自性就是柔软柔和，哎，说话也要柔和，哎，就叫爱语，哎，这个意思都比较好理解。它就是译的时候呢，就是要译的汉语嘛，你就要按照汉语的习惯，从汉语里头找适合的意思来表达，哎，不要译得太直，就是把它那个意思确实理解了就行了。好，咱们读一下啊。捏sem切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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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扩了前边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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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帕牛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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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牙痒肩板觉，牙痒肩板觉，牙痒肩板觉。牙痒肩板觉。好，下边是这个语法现象，说经、行、星和拉都可以连接动词或形容词词根，构成平列关系的词组。前边那个呀是说这个用于前一分句是动词或形容词词根之后，这个呢是说这个可以连接，就是前后都是动词或形容词词根，哎，它可以在中间呢连接，那个拉呢也可以做连接。连接这个起来之后，这个就是前后都是并列关系，这样的词组在句子当中呢充当一个就是一个词组充当一个成分。什么成分其实你不用管它，你到时候这个句子的成分比较好判断。经、行、星所连接的，注意这个，它实际上这是一个它要强调的现象。它所连接的后一动词为存在动词时，什么叫存在动词呢？就是有、在、是什么这一类的，就是那叫存在动词。
就是说它前后都是动词，后边那个动词呢是存在动词的时候，则所构成的词组做谓语，就是这个谓语现在是两个动词组成的，两个动词中间还有一个连词，连起来，后边那个动词呢是一个存在动词，这样的一个词组做谓语的时候啊，表示前一个动词的动作处于进行或持续的状态。进行这儿你也可以加一个正在进行，就是正在进行时。它这说明一个什么语法现象呢？就是说如果出现这样的一种现象，前后两个动词，后边的动词是存在动词，中间有一个连词，这种情况呢，它并不是做了两个动作，而是动作就是前边那个动词，后边这个连词加上一个存在动词，是为了干什么呢？是为了表示前边动词的一个状态。什么状态呢？就是前边的动作处于正在进行的时候，或者处于持续进行的时候。什么叫持续进行呢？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进行，进行一次又一次一次，持续进行。记住这种现象，就是两个动词连起来做谓语，后边那个动词呢是存在动词的时候啊，它不是表示它做了两个动作，而是后边的存在动词表示，实际上等于表示时态，就是说前边是正在做，就是叫现在时，正在进行时。或者还有一个意思，就是两个意思，一个是正在进行，再一个就是什么呢？反复的进行，连续的进行，持续的进行。就好像那个刚才说那个这个觉或者什么现在时比如现在时表示一样，一个表示说正在，一个表示什么呢？就是真理，就是永远是这样，持续的是这样。好，咱们翻过来看例句啊。短体即兴炸的，短体即兴炸的，短是鬼，记住这个短就是鬼。咱们前边学过一个成语叫短米撒瓦，就是米撒瓦是不吃鬼，或者鬼不吃，叫意思是什么还记得吗？不吃鬼叫毫无疑问，十分确定。咱们为了记单词啊，咱们可以把它的意思给连一下。这个不吃鬼，当时我好像说了一个说不吃鬼，这是一定的哈，是十分肯定的，所以这个对米撒瓦是肯定，这个毫无疑问。这个也可以倒过来，鬼不吃，鬼不吃呢，毫无疑问。我想了这么一个意思，就是如果你这个事情啊，鬼要是不吃，就是鬼不参与，那这个事情就是确定的。就是说，你比如说你把一个东西搬到另外一个地方，如果鬼不吃，鬼不参与这个事儿，那这个事情就不会有其他变化，这个事情就是确定的。这是纯粹是为了记单词啊，就是云米撒瓦，鬼不吃或者叫不吃鬼，按藏语习惯是不吃鬼，但是为了记意思呢，就是说鬼不吃，就是说你比如说你在这放了一个吃的东西，鬼要是不吃，这个东西就永远在。咱们这样来记它的意思，就是确定无疑。这样呢，这么分析一下这个成语呢，回来咱们就把这个諂给记住了。諂就是鬼，就是魔鬼、邪魔。那个鬼，忒那鬼，急醒乍，急乍都是害怕。急醒乍是表示这个非常的害怕，不但急而且乍，就是比这个用一个呀要表示他这个害怕的程度要大。急醒乍，停顿一下，这个鬼啊十分的害怕。下边一个词儿是哈雷内，哈雷内，这个哈雷是一个词组，就是害怕。这个惊诧，十分的惊奇，哈雷就是惊诧，十分的惊奇，乃就是你看它译的是惊恐不已，前边急就是害怕，乍也是害怕，急醒乍就是已经非常害怕了，后边又用一个哈雷，这个是不连读，不连读，
哈雷分开读。这个他那个词组读的时候就是哈雷吧，啊哈雷吧。这个他这又是这个非常的害怕，哎，他就译成惊恐不已，就是因为前边害怕，后边又害怕，所以他惊恐不已。这是说什么呢？这是说那个米拉日巴他父亲会请鬼，哪有鬼呢？把米拉日巴他父亲一叫去啊，那个鬼就非常害怕，哎，怕得不得了，哎，然后帕帕米拉米拉邪，啪啪米拉米拉斜呀，帕帕米拉米拉邪。啪啪米拉米拉斜。这是那个鬼，邪是说那个鬼非常害怕呀，嘴里头就是那个叫出来了。嘴里头这个人害怕的时候叫的声音呢，就不定叫什么声音了，有时候就没什么意义，就是非常害怕，不自觉的就喊出来了。哎，像这儿呢，就是属于他这个不自觉，非常害怕，结果嘴里头就不自觉的就喊出来，就喊什么呢？就是啪啪米拉米拉。这个就是我看《米拉日巴传》比较早了，那个时候《米拉日巴》忘了是《米拉日巴传》里头还是另外的看的其他的解释，就是说他这个实际上就是就好像咱们汉语里头啊一害怕了急着抓乱叫一样，哎，它没什么意义的。啪啪，谁知道他怎么就啪啪？你要是啪的本身，它最基本含义就是父亲，哎，这个，那也许说妈呀，什么爹啊娘啊，也许是这个意思，但是不确定啊，就是说他嘴里头就失声吧，你看连失声惨叫，就是不自觉的就叫出来啪啪。米拉米拉也是什么意思啊？有的好像一个解释说就是这个人呐，也许他就是那个意思。哎，你看米拉就是对这个人啊，对这个人，所以他就是失声嘛，就是乱喊，就反正是看到这个米拉日巴他父亲之后啊，是他父亲还是他爷爷？好像是他父亲，他爷爷啊，就是米拉就这么喊。结果呢啊，他爷爷这个。因为他爷爷呢，这个会请鬼，鬼见了他爷爷就这么喊，所以他们家人们就把这个米拉当成他们家的姓了，哎，他们家的姓就这么来的。他爷爷，这是鬼叫唤的声音。然后下边啊，洋洋塞尔星，洋洋塞尔星，哎，洋是又洋又是又，那就是连，哎。一次一次的叫啊，不是说叫了一声就完了，哎，你看他本身这啪啪米拉已经连了，已经就叫了2次了，哎，连塞说，在这就不说了，就说叫行，还没完，后边啊，吉贝盖土马修，吉贝盖土马修，害怕的盖是话，害怕的话。这个土妈就是很多，修是一个动词，是什么呢？叫失落。失落就是失就是丢失，落就是也是丢失，失落就是丢失啊，也可以用这是字典上失落，咱们记大白话就可以记丢失，哎，失去，哎，还有一个意思是逃走，就是跑了。这儿是什么意思呢？是害怕的话。土妈很多动词是什么呢？是丢失，就是说这个鬼呀，说这些害怕的话呀，他是就是啊，哎，失口，对，就好像说你比如说咱们失声而笑，就是说不自觉的就笑出来了。哎，失声大哭，哎，就是不由他自己控制，失声，对，他这叫失声惨叫，就是他自己都一害怕就就喊出来了，哎，这个意思。这个就是防止一个什么呢？就是土妈呀，记住这个词儿，它是代表多许多，注意防止就是把它给分开，前边盖读马修就给那个就给读错了，注意这个就是判断意思上啊，那样意思就说不通了。哎，
这个语法现象很简单，就是前边那个兴，就是即兴乍，这个两个动词之间一个连词。它这儿现在呢还没有出现那个刚才语法现象后边那个现象，现在它还是说连词可以连两个动词，即兴乍两个都是动词，都是害怕，它可以构成一个词组。这个地方构成一个什么词组呢？就构成了一个谓语词组，这个就是没有其他的意思，就是说两个动词之间可以用连词。好，短体即兴乍的，短体即兴乍的，短體即興乍的，短體即興乍的，哈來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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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啪米拉米拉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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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樣樣色兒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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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幾百蓋土馬靴，幾百蓋土馬靴，幾百蓋土馬靴。幾百蓋土馬靴。下边一句，那麼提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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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麼是媳妇儿，就是妻子，这个那么，这个也为了记单词也拆一下啊。前边这个那呀是誓言，前边这个那是誓言，马呢一般就是这女性的一个词尾了。这个所以这个誓言发誓者怎么叫媳妇儿呢？也许他把这个就是你嫁给谁，就好像承诺了一个誓言一样，咱们就这么联想啊。为了记这个单词，这就是媳妇儿。那媳妇儿，然后拉是对那媳妇儿，对那个媳妇儿干什么呢？下边，哈巴尔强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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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巴尔是非常十分，就是加强，就是增强加强，加强后边的东西，看它后边是什么就加强什么。后边是一个动词强，是慈爱，那就是加强慈爱，就是非常慈爱，这个更加慈爱。你看它下边就是更加慈爱，就是原来慈爱哈巴尔就是更这个加强一层，更加慈爱。这就是这个暂时的停顿，对那个媳妇儿呢更加疼爱，这样一个情况。下边呢是这个停顿之后呢，下边是又一个接着动作啊。Kim 给来他们借带呢 Kim 给来他们借带呢 ，Kim 给来他们借带呢。，Kim 给来他们借带呢。Kim 是家的，来是这个来最主要就是事情的，家事就是家事，就是家务。家务有时候你要是为了强调这个全部的家务呢，也可以一家政，就是家里的这个管家里的事儿吧。他们借一切家务，一切家政，一切家里的事情。带呢，带是交给，给予，交给。那是一个连词了，就是对那个媳妇儿呢更加疼爱，一切家务交给，这没说交给谁，实际上就是交给他，因为前面有这个提拉，就是对他，就交给他，对他更加疼爱，一切家务都交给谁呢？也是拉前头的，交给那个媳妇儿，交给他，交给他之后呢，下边一句，他们借德行这边给我多。他们借德行给本给我多，他们借德行给本给我多。他们借德行给本给我多。这个他们借没有这个就是是主语，但是没有指什么东西。说一切，一切怎么了呢？德是安乐、安稳、安乐，它基本的就是安乐。安乐和给是幸福，幸福。一切都，那显然就是家里所有的人了。家里所有的人呢，都变得安乐和幸福。他这译的是过的，
这个狗儿呢，就是变的呀，都是这个狗儿也有是的意思，都成了，都成了这个很安乐、很幸福。他的这个语法现象就是那德行 give， 就是安乐和幸福，这是两个这个也是算动词吧，两个动词可以中间连起来做一个词组。这个词组呢是跟后边那个狗儿合起来做一个谓语，就是都成了这样的状态，都成了安乐和幸福的状态。全家人，好，咱们读一下啊。那么提了哈巴尔强的，那么提了哈尔强的，那么提了哈巴尔强的，那么提了哈尔强的， Kim 给来他们借的呢 Kim 给来他借的呢 ，Kim 给来他们借的呢， ，Kim 给来他借的呢，他们借德行基本给到，他借德行基本有的，他们借德行基本给到。他借德行基本有的。下边一句说，拉姆卡西呢，兰卡西，拉姆卡西呢，兰卡西，拉姆是道路，卡是口边儿，这个一个是口嘴这个口，一个是边儿，就是这个嘴这儿也算个边儿吧，嘴这儿也算个边儿吧。道路口、道路边儿，也就是路边儿。习是不定指代词，拿在某一个路边儿，在一个路边儿，就是在某一个路边儿。然后盘带姑切了，对，姑切了，盘带姑切了。盘带姑切了。这个盘带呢，又是一个这个，就是实际上从那个梵文转写过来的，这个意思就是僧人，意思就是僧人。这个僧人呢比较广泛，就是只要是僧人的样子，不管受戒没受戒，也许沙弥，也许反正就是个僧人的样子，这是一个就指僧人。在路边僧人下边啊，姑切就是姑是身体的敬语，切是大，身大就是这个僧人呐，身体高大，这个用的敬语证明这个僧人也不是一般的僧人了。这实际上是那个米拉日巴的师傅，就是马尔巴。这个米拉日巴这是米拉日巴去找他师傅啊，没有走到他师傅家，就在路边就碰到他师傅了，他不知道。他在这跟他师傅，他师傅让他喝了一坛子酒，让他耕完地，然后回家去。这个回家之后呢，他才知道这是他的那个师傅。他这是第一次见的师傅，就是在路边看到一个僧人，这个僧人呢姑切，身体高大，拉这就是一个连词，就是后边还有身体高大。这个切是形容词，咱们前头说了，这个连词可以连两个动词，还可以连两个形容词。切就是形容词的词根，它这就是连形容词。身体高大，拉连起来，连什么呢？下边姑虾角儿吧，姑虾角儿吧，姑虾角儿吧，姑虾角儿吧。身体的虾肉，这个肉就是指他的这个整个身体外表能够看到的这些这个脸呐、身体啊，这个肉，这个也就是他的那个还是他的面貌吧，就是角儿吧，角儿吧又是一个形容词。这个形容词什么意思呢？这个在字典上呢，是一个是到达，它的这个动词的意思是到达，名词的意思是财富。韩老啊，把它经常译成一个，我觉得韩老抓他的字性抓的比较准。韩老译成充裕这个词，韩老认为它的字性是充裕，充分的充，富裕的裕，充裕。这个译的我觉得抓的比较准。就是这个词，你比如说到达，到达实际上有这个圆满的意思，财富有这个就是比较富裕的意思。
他这个意思实际上是说什么呢？就是这个状态啊，很充分、很饱满、很富裕、很那个就是圆满，哎，这个意思，充裕。说这个僧人的身体的肉很充裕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的那个长得呀很富态，说大白话，哎，天庭饱满，地阁方圆，很充裕，不是那个干巴瘦啊什么，不是那样，哎，表示这么个意思。哎，对，胖胖大大的，哎，比较大方吧，长得。那个周老师就说叫富态，哎，长得富态，用的比较好的词儿。下边啊，还肩阳了，肩阳了，肩是眼睛的敬语，阳又是一个形容词，是什么呢？是宽敞、宽广吧，即宽广。咱们尽量尽量少的字把它字性抽出来，就是既宽阔又广大，哎，宽广。这是它的就是大的场地啊，很宽广。肩阳了，就是眼睛呢很宽广，实际上就是什么大眼，是吧？又长又大，浓眉大眼，就是哎。拉又是一个阳，又一个形容词，拉又是一个连词，连词前后连两个形容词，哎，可以连动词，也可以连形容词。下边是什么呢？是习切瓦记。习切瓦记。习是什么呢？是光辉、光芒，哎，光辉、光芒，那种射线，哎，切瓦大，就是他这个眼睛啊，不但宽广，而且呢光芒大，那就是那个眼炯炯有神啊，眼放光。哎，记就是一个，哎，在路边啊有一个记，就是有一个僧人，这个僧人在这个前头是盘带，哎，后边记有一个僧人，这是数量词。对这个僧人的描写就是身体高大，身体很富态，眼睛大还放着光，这么一个僧人。下边出落井读，出落井读，出是这个土地，哎，出是土地，落是翻转颠倒，落翻转颠倒，翻地就是在那耕地，就是在那翻地，哎，经和读就是在有存在动词，这就是刚才说的后半句的现象，就是如果这个连词连起来两个动词，后边一个动词是存在动词，这个时候它就不是表示像急警诈，哎，那就是两个动词就是加强，就是说又害怕又害怕，哎，当然它这个害怕肯定还是有这个意义上有稍微的差别啊，但是它总的意思强调就是非常害怕。现在呢，如果连词连两个动词，但是后一个动词是存在动词的时候啊，就不是做了两个动作，后边这个动词就变成了前边那个动词的时态，就是它正在做什么。读就是存在动词，存在这样一个状态，它正在干什么？正在翻地。哎，路边有一个僧人呐，正在翻地，就表示这么一个意思了。记住这个情况，就是翻译的时候，你不要翻成一个动作又翻一个动作，哎，不要这样。后边的存在动词表示前边的时态，哎，你看它既表示说正在翻地，这个地方就是正在翻地，又有持续的意思。翻地它不是说翻了一下就不翻了，哎，就是翻地翻地翻地，一直在翻地。哎，好，读一下这个句子啊。Lam kasina Pandai kuchela kusha jorba Pandai kuchela kusha jorba煎羊了洗切瓦吉煎羊了洗切瓦吉
简阳啊，西切瓦吉，出落景读，出落景读，出落景读。出落景读。像这个出落，一个宾语一个谓语呢，一般不连读，它是两个句子成分分开读，出落，分开读，不是一个词组。下边一个跟这个语法意义是一样的，咱们看啊，拉麦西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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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妈上师做主语，动词是习，看见之后，上师看见之后，上师看见什么了呢？就是上边不是学一句话，那个米拉日巴跟他师母俩人在那表演，装作要走的样子，让他师傅能看见的地方，结果师傅就看见了。师傅看见之后呢，说什么话呢？说打妹嘛，打妹嘛，打是我，妹是无，无我，这是佛教的核心义理了。妈是这个一个词尾了，这是那个米拉日巴师母的名字，叫打妹嘛。K 尼记且 K 尼记且 ，K 尼记且景 ，K 尼记且景，K 你们 ，K 也可以是您，也可以是你们，K 你们二人，你们二人记且做什么？你俩做什么了？他俩不是表演说一个要送一个走吗？其实他师傅早知道他们这点小心眼儿，但是呢，师傅故意这么问啊，说你俩干什么了？景，注意后边这个前边是记且，这是一个动词，连后边一个动词，后边动词看是个什么动词呢？说约吧吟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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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边又是动词，动词是什么动词呢？是存在动词，约吧有，存在动词，吟是这个时态了，诵是说的敬语，上师看见之后就说，说什么呢？说大妹妈，你们俩干什么了？本来是一个动词，后边又连一个动词，但是后边连的这个动词是个存在动词，约吧吟，就是这表示什么呢？表示正在进行，就是说你们俩来在那干什么了？就是正在进行时，你们俩那干什么了？就是他们那个在上师那不能成功，上师早知道他们那么回事，问他们干什么，他们一说了，好像咱们还学过那句话，上师说啊，看来啊你还是有去的地方啊，是这个你去吧，不过你拿我的簪巴干什么啊？把簪巴，然后把他簪巴夺了，上屋里头去了。语法现象就是这个，就是说连词连两个动词的时候，如果后边动词是存在动词，它是表示时态的，表示正在进行时或者持续进行，就这么个语法。好，读一下啊。拉麦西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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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妹嘛，看你记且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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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约吧吟诵，约吧吟诵，约吧吟诵，约吧吟诵。时间还早吧？1个小时啊，好，休息。